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 大家好，我是Dan。 今天，一家媒体独家公开了海捕与俄杜发送给海捕的邮件。该邮件是整理了女金子父母们的建议内容。 根据4月3号，迷你锦发送给海捕的邮件显示，3月30号，牛津斯成员们的父母们向俄杜提出了叉叉叉抄袭牛津斯等问题。父母们在信中表示，最近在海捕的另一个厂牌出道的新团叉叉叉，在概念、造型、舞蹈等方面与牛津斯存在许多相似之处，这引发了许多争议。我们对此深感担忧。这些相似性看起来像是海捕Bilibili故意模仿的结果。从概念照片、造型 MV 的工作人员被雇佣的事实，都让人难以否认这种模仿的意图。牛津斯的父母们认为，这种相似性显然是海捕有意为之的策略结果。他们对于同一母公司下的另一厂牌在牛津斯出道后仅1年8个月就能策划出一个让人联想到牛津斯初期的团队表示了遗憾。此外，牛津斯的父母们对于Bilibili制作的团综未经适当的筛选，甚至发现有嘲笑牛津斯的内容，并指责海捕是不是没有意图保护牛津斯及各成员的 品牌价值。父母们接着表示，每当牛津斯的成员在公司内遇到螃蟹和议长时，他为什么会装作不认识成员们，而忽略他们的问候？这让我们感到非常疑惑。起初，我们认为他可能没有认出来，对孩子们的说法保持怀疑。但经过多次确认之后，发现这种情况屡次发生，且均在不同的日期和地点。由于曾经在不同地方经见两人相遇过，这种情况下不可能认不出他们是牛津斯成员的。就算不知道他们是牛津斯的成员，但当有人主动打招呼 时，基本的回应礼节应是必要的。在公司内部互相问候，真的有那么困难吗？但我们听到牛津斯的成员们在电梯里因被无视而尴尬的站着，或是感觉到被故意忽略，甚至是故意避开他们的情况，这并不是偶然发生的事情。作为父母，我们对这种幼稚且难以置信的状况感到惊讶。对孩子们真不知该说什么好，他们毕竟只是中学生和高中生。牛津斯的父母们表示，海捕的这种难以理解的行为不止这一件。之前，牛津斯的成员们在听到将 成为海捕第一个女团的承诺后，与Source Music签订了练习生合约。在项目延迟期间，成员们未从Source Music得到任何解释，只能含糊其辞的等待。在此期间，我们得知了叉叉叉叉叉的合约消息，最终与我们当初所接受的承诺不同。另一支团队成为了首发团队。过去，海捕对于第一个女团的承诺违背，以及牛津斯成员们在Source Music练习生时期的无限等待和被忽视的状态，是无法忘记的噩梦。由于在Source Music的艰难过程，甚至有成员曾考虑放弃 出道。从多起事件来看，海捕对牛津斯的不尊重已经非常明显。我们担心未来海捕会如何利用牛津斯，以及还会模仿牛津斯的哪些方面？因此，向负责牛津斯管理合约的欧多代表迷你锦证实请求，阻止海捕对牛津斯的侵害行为，并保护其品牌价值。根据整理出来的牛津斯父母们的意见，欧多于4月3号针对叉叉叉的抄袭争议损害了牛津斯的品牌价值，要求海捕和Bilibili表明立场，并采取纠正措施。随后，欧多 于4月16号内部举报，要求停止对牛津斯的业务干扰，并时间道德管理。对此，海捕于同日回应了4月3号的邮件，并于22号凌晨回应了第二封邮件。当天下午，海捕对俄杜实施了监察。 而对于这则独家报道，海捕发出立场文表示，公司在于4月3号收到了该邮件，并已于4月16号回复，澄清该事件与抄袭无关。我们也想澄清关于俄杜事件起因于不接受问候导致的冷落的说法是片面的主张，并非事实。我们将对于民进代表因私利将艺人及其家庭成员牵涉入个人争端的行为感到非常遗憾。我们掌握的证据显示，一，发送攻击海捕的邮件本身就是夺取经营权和追求个人利益的计划之一。 二，闵代表曾提议，由于自己直接提出问题会违反股东间合约，因此建议让父母来前台。三，所谓父母发送的邮件，其实是由 L 副代表和闵代表共同摘选。我们会将这些证据提交给调查机关和司法机关。公司对闵锦代表利用艺人作为防护盾，并将其家长推到前台以追求个人利益的行为表示强烈谴责，并再次敦促不要误导公众舆论，应更加自重以保护艺人的价值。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 反应真的很讨厌。世界上最卑鄙、最低级的行为就是不回应问候，让人感到尴尬。螃蟹为什么要那样？他原来是那样的人呢？是自家公司投资制作的，也赚了不少钱和名声。怎么连那些像女儿年纪般的孩子们的问候都无视呢？反而这让我更加确信了：不知道牛津斯的父母是否真的听了孩子的话而提出抗议，还是背后是否有第三者在操控一切？当前事实是，牛津斯无疑是四代女团中的领头羊，但从这些文字来看，好像是一个无名的、即将消失的女团的
绝望之声。如果大家有脑子能够独立思考，那就自行判断吧，比较一下眼前的事实和那些诉诸感情的言论。我无法理解，女君子也是自家公司的艺人，如果他们成绩良好，对自己和公司都有好处，为什么要对自己的艺人那样做呢？难道真的只是因为不喜欢迷你锦，或是因为他制作的团体比自己的团体更受欢迎吗？怎么从上次开始耳朵就一直发布诉诸情感的新闻呢？看来是察觉到有大麻烦了。螃蟹的人品是很差，但这与米尼静的背心和侵吞是完全不同的问题啊。背心和侵吞都是海捕那边的主张，如果有证据他们早就公开了，就是没有什么证据才会不断改变说辞。而且海捕一开始就炒新闻，现在米尼静那边稍微炒一点就不行吗？如果没有诉说感情，大家会对这件事感兴趣吗？不过进行法庭审判时，这些情况可能都被推翻，他们会去讨论螃蟹有多少机会真正与他们面对面。而且 NewJeans 并不是一个准备很久才出道的团体，如果第一组女团的承诺没有在合约中明确记载，就可以说是中途发生了变数。为什么父母们现在出面让人感到不安？怕有人误会，所以说明一下，今天这个内容不是成员的父母受访或者是突然出现的新内容，而是今天一家媒体独家公开了4月3号迷你锦发送给海捕的邮件内容以及对此海捕的回应。从争议爆发到现在，成员们的父母亲从来都没有出面过，所以对于这家媒体的独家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呢？